医院很少明说，只有医生朋友偷偷才会告诉你的这4个儿童用药信息差。宝宝感冒发烧，别急着喂布洛芬，布洛芬只有6个月以上的宝宝才能用，3到6个月宝宝只能用对乙酰氨基酚。注意，6个月以上也不要交替使用哦。宝宝爱拉肚子，连汤带水又酸又臭。别乱买药吃，先服用淡盐水防止脱水，再补充益生菌调理肠道。别买蓝帽子保健品，要选有治疗作用的 OTC 类益生菌，像儿科经常开的布拉斯酵母菌散，可以改善肠道微生态。水果口味宝宝爱喝，注意冲泡水温不要超过40度，碳死菌群等于百用。宝宝白天咳嗽，晚上也咳。先别急着喂止咳药，咳嗽不完全是坏事，轻微咳嗽有利于排痰。要是吃了止咳药，就别再同时吃祛痰药了，不然痰会卡在喉咙，会更难受。如果咳嗽超过1周，抓紧去医院。宝宝磕破了皮，千万别用酒精擦，疼的宝宝直哭，还刺激伤口黏膜，碘伏才是万能丸。用医用棉签蘸着涂，杀菌消毒，还不刺激。这些坑你踩过几个？抓紧点赞收藏吧！